你听过这样的呼噜声吗？没了。还吹气儿呢。刚才这段录音我们听出来是什么？呼吸首先不均匀，一会儿声音大，一会儿声音小，而且还有中断，不连续。那它在中断的这段时间，就说明它没有呼吸，没有氧气的吸入。那在缺氧的情况下，原有的冠心病、原有的心衰等等这些病症，都因为缺氧会加重，甚至严重到会发生猝死。这是一种病，这是需要治疗的。这种病叫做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。全民健康大会温馨提示：严重的打呼噜症状需去医院就诊。